光遇测试服备是不再是书包了。大家好，我是排雷专家的跟班铁蛋鲁哥，日常嘎巴了。就在刚刚，测试服来了一波小更新，当然也有可能是漏洞。贝氏的万年蓝色背包有了变化，好多贝氏从蓝色背包变成了它本来的样子。这个管道终于有了它的本来面目，背在背上看起来还镀金了。这个长椅的姿势看起来有点违和，不过也还好，本来坐垫放在地上不大，但是背起来感觉好大。这两把双人椅子也变成了他自己的样子，就是觉得有点滑稽。最搞笑的是这个围栏变成了两根棍子，还有这个小旗子背上像个神棍。视频就到这，我是铁蛋，这里是撸哥频道，我们下期视频见。